不是这办公室怎么那么凉快啊？你们他妈又开空调了是不是开空调了？那个今天都38度了呀！我他妈有没有跟你们说过不到40度不准开空调啊？不是，那手机烫的都发不了货了呀！这烫就给我砸了！妈的，听不懂话是不是？还有啊，我再跟你说一遍啊，下次再发现你们几个他妈给我开空调，发现一次，发现罚500块钱，听到没有？听到了。2次1000啊，记住了哦。这怎么事，小涛？你们这平常开空调，他还要罚你们？对姐，就他平常还压榨我们发货，你看这天热，这手就烫都发不了货了，这不。姐，他自己办公室天天开空调，现在就开着呢，他不让我们开。对，他不到30度他就开空调。没事啊，你们该开的开，这么热的天，好吧？没事啊，一会儿就赶紧把那个空调打开啊。行姐，行。妈的，臭糖菜气死我！不是这办公室咋那么热啊？遥控器呢？这空调都没开。小林，哎哥，咋了？我遥控器呢？遥控器被老板拿走了。老板拿走了啊？哎姐，那个我办公室空调遥控器你拿了吗？遥控器啊，拿了呀。你给我，现在热死了，我开空调去。热死了啊！今天才30几度，又没到42度是吧？不是啥呀？姐，这昆明都30几度了，都快热冒烟了都。意思30几度，你要热冒烟了，外面那些人他不是人呢？啊，这不是你自己定的规矩吗？不到42度，公司不给开空调。哎，不是姐，那规矩是给他们下面人定的嘛？那群臭农村的，他们开啥空调？不是这话我就不爱听了。下面的人，对呀，对你现在是一个中间层的管理，下面的人怎么了？下面的人你说他们是臭农村人？哎，那我想请问一下，陈总，你现在是你作为领导，那你家是不是农村的呢？你爹妈现在在不在农村？那我们现在有钱了，他们能比啊？那不好意思啊，我也是农村人啊。那你是不是觉得我也不配开这空调啊？他们怎么跟你比嘛？你现在那么大老板了。我是老板，我现在我都还没敢说什么呢，我都不敢对他们提那么多的要求。30几度了，你有没有去关心一下他们啊？甚至今天已经有人热中暑了，我都已经给他们开始买药，让他们降温了。开空调为什么你可以开，他们就不可以开呢？哎姐，他们就是被你惯的。那他们以前在那臭农村的时候，咋不经常被中暑呢？啊，他们是臭农村命硬，是不是？对呀。来，我想问一下你，陈琦啊，你现在身上的这些毛病一个一个接一个，到底是谁给你惯出来的？下面的兄弟平常对你为首是瞻啊，左一个齐总，右一个陈总的，怎么了？真当自己是一个老板了？我告诉你今天这个空调开定了啊！不是姐，那我不也是为了公司好吧？为了公司好，我谢谢你替我省钱是吗？省电费是吗？对呀，那这中央空调开1天那得多少度电啊？那不是钱啊！我告诉你，这家公司我不让你花1分钱的支出，从今天开始你不给他们开空调可以，从今天开始去物流去发货去，好好体验一下基层工作有多难做。在物流30多度的天气不开空调是会热死人的，知不知道吗？不是，那不至于吗？不至于，太至于了你要想在这家公司干，先去给我干3个月的，3个月我看你表现，我也看下面兄弟们的反馈。如果但凡有一个人对你不满意的，不好意思，这家公司容下你，听明白了吗？去干活去。